再来关心，这礼拜六就是核三重胖的公投，这哪里阵营是继续针对这个议题的对写。民进党前台北市党部的副执行长陈胜文，伊就摕在代表协会组的一罐水到国民党的中央党部，结果这国民党的发言人杨智有就怎安尼甲啉掉？你来送水的吗？对。那我来喝一口好不好？谢谢你哦，谢谢你特别来送水来。惠南苏协会了多阵场提上来象征性管仔庄的水，民进党前台北市党部副执行长陈胜文，二早到国民党中央党部踢馆，是咪到说服国民党发言人杨智湖啉了了。我想要喝啊，你要喝给大家看。超无聊的，你们都在喝水，你才。823核三中体公投，除了拿着党部前马国务部共款的声音，朝野议会也去核三厂考察，观察基础甲人力这卖情形。不过核三厂外口有真侪抗议民众，屏东恒春的居民也摆啊画写，无同意核三国抗，批评开10以下的公投操弄性强，侮辱人权。这问题按这方面，协会了要看到位。这个是对我们恒春人是极度不公平的啦。那何况你光一个和会的问题，我们突出来，我们所有的人来，你和会放在哪里？你先告诉我好不好？三被支持核三不抗表示一切拢依法安全相关的前提，一切资讯公开透明。不过反对立场的张嘉宾讲到核三都核了后，算去25年，还阁去储存设施处理价格的废弃物。确保我们核工的人才、我们核三厂的人力以及相关的条件，在不管任何的状态之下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除役阶段的时候，它的这个演绎要怎么进行法，我们也必须讨论到说，它在说其实这个1年之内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期限。维护的人员经常会产生的低阶，包括一些用过的衣服啦，这些废弃物，包括这些中低阶的废弃物，还会在它除役之后陆续产生。另外，款团也表达反对声音，热切公民行动联盟加台湾气候行动网络研究中心公布德国、日本、南韩、澳洲在内9个国际环保组织的成员会，力挺台湾坚守废核家园。会来强调，核电不复兴对台湾国安无帮助，排除气候解放，也指亚洲并无任何国家建立研究安全的国家核废料处理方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